等会儿考试。25号。我今年高2了，这个阶段学业比较繁忙，大家都在为考一个好大学时刻准备着。还厉害一点。这周末父母也要带我去滑雪，也让我放松一下。你会滑雪吗？尊敬的各位游客，您已进入野泥滑雪场。我想考医学类的大学，以后成为一名医生。爸爸妈妈为了养育我们付出了太多，他们起早贪黑的努力工作，就是想给我们提供更好的生活条件，把我们教育成才。我想成为一名医生，不仅是要救死扶伤，还想用学到的专业知识照顾父母，回报他们的爱。我们这儿位置好，所以不想找别的店了，一直就在这儿干的了。妈妈不要走。哦，你也干吧，你也干吧。真棒！啊，好儿子，长大了儿子。今天作业写完了没有？好好写。妹妹喜欢设计耳环，我们都很支持她的爱好，希望她以后也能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亲情让我们可以一直坚强，一直强大，永远都做彼此最坚实的依靠。